一年来存一道呀。那才有需求，只有小吃来才知道。哎，你是第一个来的报名的，几点钟来的？11点，晚上11点。啊，你住哪里？秀水。啊，为什么会想要来排队？没有吃过。哎、从哪里知道这个讯息？是朋友介绍的。啊，朋友介绍的。好。啊，你来的时候晚上这边都没有人哦。差不多11点半还有人会。啊，会不会冷？晚上冷不冷？会。会啊。就爱困，你爱困了呀？我真的3点半就来排。我睇到係，幾點嚟排？我们3点半就来排队。我们排队是要以示公平，大家都是一桌，没有什么黑箱作业。我们要打破那个传言。傳言。对。那是哪里里長還是？我是代表。代表。代表。我是证明代表。哎呀，你們幾點過來排？也是3點半過來，我們就約好一起過來，對，比較有伴啊。3點半。對，3點半過來。哦。我們早上3點半就來排隊哦。對啊。每個人一桌。我們沒有特權哦，一樣排隊。也沒有黑箱作業哦，以示公平。家人想吃的時候，我們自己來排隊。哎，你是幾點鐘來的？我2點多。2點多啊？為什麼會想要來登記？因為網絡上看到人家在分享，然後還有講說有當小吃店，那一次可以吃到那麼多小吃，感覺很新鮮，所以就想說來報名。以前沒有吃過。以前單獨去鹿港買有。啊，你住在哪裡？集合在一起沒有吃過。住在哪裡？我住福興。啊，他們想說要過來排隊排。去年有看到，還沒吃到，今年來排看。哎，所以你這樣算是復仇嗎？不是復仇啦，是慕名而來的。哦。那去年沒排到，今年排到。對，這樣。為什麼這麼想說一定要知道？因為鹿港小吃飯店都沒有。好，謝謝。東方小吃宴今天接受這個民眾報名這個幸福小吃宴的一個活動開始以及參行在講話來顧的風險，來到咱公所這排隊，咱代表李董事長3點外就來到現場排隊，現場這幫民眾嘛非常的多，都講網絡報名在10秒鐘就秒殺完成。當講受到咱鄉親所有大家的喜愛，歡迎大家共同來參與幸福小吃宴，歡迎大家來到港這個菜、主菜還有甜點，那總共有23道會當講以咱地方的這個小吃，還有咱地方的這個名產融入在這個食材裡面，以及因為咱還有這個今年的這個食盤咱講吃完要送我們所有的大家來參加幸福小吃宴的朋友，嘛是的大家很熱烈的享用給咱講大家真好的反應。